村无烟火只剩房，地里长草不出粮，儿时玩伴今何在，各自漂泊在他乡。十里八村田地荒，青壮打工离家乡，当今务农难糊口，各自谋生在他乡。乡村振兴多修路，修好街巷无人住，青年贷款城里办，老弱病残守家院。树还在，事已黄，不见当年偷侍郎。故乡难容我肉身，他乡不容我灵魂。浪迹天涯常在外，回到家乡成客人。乡村文化已断根，只剩纸上新农村。专家专干专家事儿，不管农民苦或酸。再过十年二十年，农村人去房空闲。